新思维文化空间。那我们这一次参加艺术博览会的策展概念呢，是将我们从2006年开始10年以来的重要收藏分成2个系统来跟各位这个做一个见面。那这2个系统分别就是未来文明跟当代文明。那未来文明谈的就是说，如果我们来假设未来的这个人类挖到我们现在的生活的一个遗址，会是什么样的一个样子？那台湾当代艺术家涂维正，他运用了一个考古的形式，以及仿造了一批出土文物的方法，带大家用艺术的方法来反观，就是我们未来现在的生活在未来会发生什么样貌。首先，我们来看到这一件最大的这一件作品。这些作品它真是我们这一次博览会重量最重，面积我们来说最大，但绝对是重量最重的作品。这些作品呢，算是从我们2007年收藏之后，它是第一次跟大家见面，因为它的重量非常重，组装非常的困难。所以我们特别在博览会这么盛大的一个会场里面，呈现这一件涂维正老师的作品《松林卦》。那松林卦谈的就是我刚刚提到的，就是说它运用我们中国的一个神话的传说，或者是民间的一个信仰的符号，然后结合了我们现在的生活的内涵以及电脑科技的强化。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一个卦象里面呈现的不是这个两仪生四象，四象生这个五行的一个方式它用的是电脑主机的面板。这边就可以看到像这个插这个网路线的一个雷孔。就可以辨识得出来，但是真的乍看之下，它就是一个非常逼真的出土文物。那这个松林卦呢，在这一部普南文明的传说里面，它就是一个城墙的中心。那守护着城墙，另外有这个神话故事里面提到的12圣兽。因为今天展出的关系，我们特别只有精选了六只圣兽进来。每一只圣兽呢，都一样是采用我们中国的《山海经》以及变形的神话里面的一些动物，比如说我们可以看到龙的造型、鱼的造型，或者是一个老虎、狮子、豹的造型。但是这些造型都脱离不开一个快速的概念。比如说我们看到像翅膀的造型，我们看到这个鱼在水里面就是2栖的一个造型。还有龙，当然就是可以腾云驾雾。那这个龙呢，再加上8只脚，它跑得更快了。所以在这个松林卦两旁6只圣兽里面，它代表的就是我们古代的一个城门的左右协授的概念。那这一些东西的话，全部都是我们在中国的神话或者是传说里面可以看到的一些神兽的造型。这个就是我们未来文明的一个系列，另外这6只圣兽。每一只的造型呢，其实都是经过涂维正老师非常精心的安排，精雕细琢。他用了一些我们曾经可以辨识出来的造型，又好像没看过的造型，去塑造一种未知或者是虚拟的一个世界。另外一个我们收藏的系统呢，是我们从2006年开始，我们邀请到学院里面的策展人，为我们梳理属于我们台湾的当代书画的系统。那这个系统其实是为了有别于我们跟中国的传统书画它的一个发展历程，所以它精选了非常多，就是在我们台湾创作的一些书画名家。目前看到这件作品呢，是在去年刚刚离开我们的这个水墨的一个名家在北部的于鹏老师。那于鹏老师他是属于这个素人体系，也就是没有经过学院的训练或者是洗礼的作品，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他整个的这个笔法、墨韵以及构图都有别于中国传统的就讲究这个所谓的直式构图或者是一些皴法。我们可以看到他很多的这个笔法呢，都是一个很自由、随性、非常率性的一个笔法的构成。那甚至他在这个创作的过程里面，他也不急于说要在同一时间里面去完成作品，他可能一件作品要花好几年的时间去慢慢琢磨。所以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这一幅卷轴呢，在上半部这里，然后开始往下发展的时候，在这个段落开始有一个分水岭。这个半部是一个笔法，然后再往下又是另外一个笔法。所以这件作品呢，最后完成的时间其实是2005年，但是其实它起笔的时间应该是更早。这也是在欣赏这件作品的时候，我们觉得非常值得玩味的地方。
的当代书画的发展里面，另外一位名家徐玉仁老师，他也是在台北的山西这边进行创作。那徐玉仁老师他其实很早就开始在经营这个所谓的当代水墨的一个创新，所以他为了塑造个人的辨识度呢，他在水墨的这个系统里面特别采用了只用描的方式来做，他不做染，不做皴。他用细笔，然后一笔一笔用描的方式，仿佛在刻这个木板或者是刻石头的方式呢，把这个水墨画一笔一笔的刻出来。那基本上他谈的也是属于我们台湾的山水所以这里面的风景呢，都是以台湾的风景为主。那搭配整件作品的话，他最后在完成之前也会为这个风景画呢用自己一个非常独特的台语的韵律来写出这个新诗，就是来描述这一幅画的内容。